在过去的这一整周，我们所住的新南威尔士遭遇到了前所未有的大风暴以及大洪水。我们所住的区域已经算是相对比较好的了，灾情比较严重的城市甚至已经停学，然后有些人的房子都已经被洪水冲走，流离失所。以下这些画面是我从爸爸的行车记录仪中所记录下来的，可以看到真的非常非常的严重，在道路上的情况也是，所以爸爸每天去上班其实都很危险，因为基本上都是趟着水开的。也因为雨势实在是太大，所以这一整周都不方便出门，那我就只好在家里给我女儿 DIY 做各种各样的东西，让她开心一下咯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她的鞋子，因为通常我给她买的鞋子都是那种大卖场什么6块钱5块钱那种最便宜的鞋子，所以导致她每次去室内亲子游乐场出来穿鞋的时候呢，都会发现跟别人撞鞋，不知道哪一双才是自己的。所以为了让她可以很方便的分清楚哪双鞋子是自己的，可以快速找到，我就直接用热熔胶在她的鞋子上给她装了4颗球。明明很丑，但她居然觉得好漂亮好漂亮，她就一直在讲好漂亮。小孩子真的还蛮容易满足。第二个 DIY 的小物呢，是这个复活节的兔子。那由于现在马上就要到复活节，所以我女儿每一次去超市都会看到那些陈列上面摆着很多的兔子，各种各样，什么兔子巧克力或者是兔子的耳朵啊等等，她都会很想要买。但因为现在还没有到节日，所以这些复活节的产品肯定是没有打折的。那通常都要等到节日过了之后，这些东西才会去相关的周边产品才会打折。所以精灵的师奶当然不可能选择现在去买啊。那我选择的这个也是超市里买的，才2.99，就是3块钱而已。然后买回来之后基本上已经是个半成品，你只需要自己稍微剪一剪，弄成兔子的形状，然后简单的缝一下线就可以了。那它是一整个兔子，还加上外面有一个装饰的小口袋一样，你可以把那个兔子给装进去。然后我觉得就算它玩腻了之后，由于它长得还蛮可爱的，我觉得就算我套在我自己的钥匙包上面也蛮好看的，也蛮可爱的。或者甚至可以套在手机上，因为这样手机就很容易找到，因为每次都找手机会很浪费时间，怎么找都找不到。如果有一个很亮色的东西，然后有一个特别让我一眼就能看到的东西的话，我觉得我还蛮比较容易找到手机的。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妈妈和女儿都可以用的东西。做好大概就是长这样，我只能说 DIY 的痕迹真的很重，因为一看就是自己做会很丑，但是小朋友不会在意线头那些东西，他只会觉得好可爱哦，这样子。那最后一个 DIY 的小物其实是一个学习用品，就是我去那些教学网站上面专门下载了一些关于像是数字啊、字母啊、人体身体部位的介绍啊、动物啊、植物啊、天气啊、自然科学等等各种方面的一些简单的图形或者是字母等等，把它们下载再打印下来之后呢，去塑封一下。那这样做是为了第一可以让它从玩乐中学习到，第二免得它撕坏，不然我可能要打印100多次，这样会太浪费纸。所以只要塑封过之后就还蛮一劳永逸的。最后再用一个银色的环把它们给整个串起来，这样翻阅上也会相对来说比较轻松，比较方便一些。我哋大家打一拳，我唱一拳，你又一拳，我哋大家打一拳。
Can you find C？ C 在哪？能找到 C 吗？看我们 A 和 B 都找出来 ，C 在哪里？Here it is， 对不对？它躲在这里。好，那莎莎，现在我把 A、B、C 都找出来，你能告诉我 D 在哪里吗？妈咪跟你一起找 D 在哪 ？D 在哪 ？A、B、C 我们都找到了 ，D 在哪儿呢？No, that's D. I can see D now. See？ 是不是 ？D 在这里。然后今天在 Big W 给他找到的超级多的 sticker， 全部都在5毛钱大打折。然后有他最喜欢的 Dino 啦，然后有4个，这个是可以贴在午餐盒或者是水壶上，或者呢也可以直接放在衣服上、袜子上，然后用那个熨斗直接熨一下，然后连洗衣服都不会洗得掉，所以非常好。这一袋里面有76个 label。所以我就买了4个，这样才2块钱，然后就可以用很久，我觉得够用了已经。然后还有其他就是他喜欢的一些狗狗啊、羊啊，然后他喜欢的 shark 啦，海马啦，什么 turtle 啊之类的，然后还有花花、蝴蝶，都是他很喜欢的东西。然后如果奖励他的话，就可以给他贴一个。好，现在他已经在嘶吼，所以我先大概给大家看一下，是长这个样子。那你把饭吃完出去玩好吗？你先吃完饭，然后再出去玩，可以吗？没办法，因为他一直都在闹着要出去玩，所以只好再带他去上次那个室内游乐场玩了。以下是妈咪的偷拍。一会儿到这个时候会抓出来哟。对呀。夜里还是继续下着滂沱大雨，丝毫没有任何变小的趋势。直到第2天，雨终于感觉要停了，所以赶快趁机出去买点菜，回来好好做顿饭菜吃。你 passport 好似到咗啊，今日。呢個啊係啊。Australia Post。仲有咩？
pledge my loyalty to Australia and its people, whose democratic beliefs I share, whose democratic beliefs I share, whose rights and liberties I respect, whose rights and liberties I respect, and whose laws I will uphold and obey. and whose laws I will uphold and obey. Congratulations! Thank you. You are now an Australian citizen. Oh Congratulations! yeah. Well done. Good start. Good start. Amazing. 这一冷一热的天气，我女儿立刻重感冒了，喉咙整个哑掉，鼻涕也很流，所以要来喂药了。吃完药之后就是无限的撒娇时间，要各种哄着。当妈妈的应该都会有这个经验，生病时候的孩子是最粘人的，放都放不下，晚上几乎睡都别想睡，因为他们鼻子塞住，呼吸不畅，就会一直哭醒。爸爸哄完，再到妈妈来哄。孩子生病的时候，真的是最考验自己的耐心和体力的时候。去飞和玩些写一难，天先去起。